是，弄手袋，不要的，准备要处理一下，大家怕处理费，库存，很可怜。我在陆军啊，参与了一些军售计划，我到美国去跟他们开过会。你在不？在机场上还有陆军有一些是弹药，驻扎在库房里面拿出来。然后。这是高铁啊！对，这就是高铁。可是车速感觉没有很快。你感觉车速不快，其实没那个。好像不错啊，你怎么问到一个这么会？哎，sorry， 来聊到这个，不用太多。嗯。